这人生嘛，百处处都是遗憾，没有什么放不下，也更没有什么解不开的结。去去重去去，来世是来世。人各有命，有些事情不必强求。不爱一个人，也不是需要自责的事。该忘的都忘了吧。这人生无常啊，纠结无益，不入局那就是最好的解决。却晴空万里，碧海蓝天，我可以去出海，也可以去登山。家中有存银，床下有条狗。换一种这样的活法，也不算最好。有的人入了江湖，为的是利息；而有的人入江湖，为的是利命。江湖风波恶有五六花心，年少时风华淡盛，幼年时是心无长长。这未来如何，谁又能说得清楚？我觉得真的蛮不错的。